85岁马玉琴账号被封，被气到咳嗽不止，他们到底做错了什么？如今85岁的马玉琴和53岁的李玉成成为了网络上的红人，相差32岁的年龄是他们唯一的热点，但同时也带有一定的争议。很多网友都认为他们是故意炒作，也有很多网友质疑他们之间到底是不是真爱。李玉成娶马玉琴的时候，对方已经人到中年了，这个年纪的女人到底有什么吸引力呢？每天分享的日常生活中，马玉琴都被打扮得花枝招展，怎么吸引眼球怎么来，甚至还曾在舞台表演的时候当众亲吻，引起了很多网友的不满。大家都认为他们这么大的年纪这样做有些败坏世俗风气，但人家两人却丝毫不在意，只要是能吸引眼球赚取流量，别的都无所谓的样子。每天分享的视频也是各种的秀恩爱，但是网友都认为他们是在演戏，而李玉成也只是把马玉琴当做了提款机，在很多时候都能看出马玉琴过得并不快乐。有一次马玉琴感冒的时候，李玉成发布了自己照顾马玉琴的视频，但却被细心的网友发现李玉成动作生疏，一看就是在演戏。只见李玉成拿起梳子给马玉琴梳头，但马玉琴却表情疼痛，面露狰狞，看起来十分的难受。这个细节直接暴露了李玉成的真面目，网友都纷纷吐槽，头皮都快薅掉了，不会梳就不要梳了。但就在最近，许多网友发现马玉琴和李玉成突然不直播了，很多网友纷纷感到好奇，后来才得知原来是马玉琴的账号被封了，两人甚至喊话官方凭什么封我们号，而一旁的马玉琴更是被气到咳嗽不止，看着还挺让人心疼。要知道这可是他们的心血，而且他们还要靠着直播赚钱养活自己，这封了号那还得了？还好后来两人的账号被解封了，那么他们到底做错了什么？有很多网友认为两人过度营销自己，给社会带来不好的影响，而且最近平台也在打击故意扮丑的视频。毫无疑问，马玉琴和李玉成是触碰了平台的底线，不过幸运的是这次只是给他们一个警戒。最后希望李玉成以后能收敛一下，不要再过度营销马玉琴，简简单单的分享一下日常生活比什么都好。对此你怎么看？